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收到3张显卡，这3张显卡2张是1070，1张是1060，这2张1070是同一个客户寄过来的，这个1060是另外一个客户寄过来的。然后这个显卡的话，客户反映，他在之前已经找人修过了，没有修好。然后这一张1070的话，它是现在表现的是花屏，然后我们给它加焊了一下，还没有好，已经征求过客户的同意更换一个 GPU 了。然后这张客户还没有考虑好，准备就是考虑一下。然后这个1060应该是空焊了，已经跟客户协商好，客户准备进行更换。然后那么我们今天就是主要把其中的一张1060和一张1070给它修好就可以了。这一张我们跟客户说他的 GPU 坏了，客户还没有考虑好是不是维修，我们已经给他加热过了，没有好，就等着客户同意更换 GPU 了。这张的话，因为在外面修过了嘛，修过了之后，如果它的焊盘是没有问题的，应该换一个 GPU 肯定会好。如果焊盘有问题的话，到时候再说。我们先把这一张花屏的这个 GPU 先取下来，看一下它的焊盘是不是完美的。取下 GPU 之后，我们仔细看这个焊盘，发现这个地方有一个掉 pin 的，不过还好，查了一下电路图，这个地儿是一个空 pin， 不影响。我们直接换 GPU 吧。既然1070的问题已经明确了，我们下面把这个1060的 GPU 给取下来，看一下它的焊盘有没有什么问题。这里有的小伙伴肯定会问，这个1060既然加热过后可以亮，为什么我们不直接加热之后就给客户给寄回去？是这样子哦，现在这个1060直接加热用不了多久还是会坏，所以我们现在都采用的是重新直球然后焊接的。这个1060很明显这个焊盘发黄，还有这个核心这边底部有点发黄，应该是长期高温导致的它的空焊。咱们先把这个1060的这个显卡给它修好，然后师傅正在把这个底盘给拖干净，脱平。正常的话，我们家是从来不会用那个吸线去拖那个就是 B 阶的焊盘的，那样子的话很容易拖掉 pin， 上的话很不安全。所以我们只是把上面的吸脱掉即可，绝对不会用吸线去脱的。焊盘脱平之后，小哥又马不停蹄的把 GPU 重新直球了一下，直修好的 GPU 重新放到显卡上，把它加焊回去，看会不会翻车。这里我们直接上机进行测试，如果一次性能点亮的话，说明这个显卡焊接已经成功了。然后我们会将它进行测试2天，如果没问题再给客户给寄回去。现在可以一次性点亮了，说明显卡没有问题了。
1060修好了，小哥又去领了一个全新的 GPU， 待会儿把那个1070显卡给上上。这张1070也成功点亮，那么这2张显卡都没有翻船，成功给修复了。如果有客户看完我们的视频，觉得我们的维修技术还可以的话，想找我们维修，请私信或者去淘宝店找我们。淘宝店搜索苏州微蓝科技就可以联系我们。